大陆现在对台湾的形势，我觉得也非常简单。既然你赖清德要玩这个东西，那我就陪你玩到底。两年多前我就讲过，以后这一类的军演啊，或是越过海峡中线啊，或是围台啊，都会变成常态化，因为他就是要告诉国际，这里就是我管的地方，我在这附近执法。他现在正在把它逐渐变成事实。我是觉得有些人把它讲得太简单了，所以你不要去大陆、港澳就好了嘛。因为中国大陆有签司法协助互助的国家有65个国家，那里面有一些他友好的国家，那你认为会不会被遣返或引渡？这个就是一个不确定性。自从佩洛西来台之后，海峡的中线没了，然后呢，赖清德就职之后呢，他慢慢就接近到我们40海里，所以对中国大陆而言呢，海峡已经变成一个，它不是灰色地带，对他而言，我们把它叫灰色地带，它叫执法地带，安全地带，一个中国地带。那你现在如果要去挑战你走向台独的话，他就法律警告你。那我觉得他是在很深深的在画那个底线。民进党，你水不要喷在我身上，是你要搞台独造成台湾的动荡，人家在警告你，你没听懂，你要假装，我就担心你们这种假装抹黑我们，反而造成我们台湾人的这种灾难。你根本不爱台，